树枝下面的那一团漆黑，隐约向我们暗示树下有点不寻常。你没有看错，无人机横移6米，晃动的树叶下方出现一个不知深度的黑洞。从树叶的摆动，我们可以感知一股风从坑底扑面而来。又到我们探秘的时候了。当我们下降到坑口大约20米的地方，我听见了一种奇怪的声音，像是小孩的尖叫夹杂翅膀拍打的声音。这声音有一点惊悚，但是当我们企图把这个声音录制下来，它却又消失不见。从坑底向上看，洞口已经变成一个不易察觉的小白点。这个地方我们感到似曾相识，但是它的确是一个你总是走不完的洞穴。现在我们继续寻找神秘的法尔地下城。我们今天从这里下去。哦，还在响呢。我们今天要从这里下去验证一下上次我们来的那个地方。准备做系统，开始下。现在我们开始升降。现在到达第一平台，现在在做系统。从这里感觉是冷风，目前还看不出来是不是我们看到的那个小天窗。刚才我听到下边有一个那个尖叫声，好像小孩子的那个叫声。这个动物实在是有点诡异。继续下降。现在还看不出到底是不是那天我们走过的那个地方。我们离地心越来越近。下边是一个平台，平台下边还有。这里发现了一个小动物，8只脚。继续下降，马上到底。过去。继续下降。哇，还是有点高的。刚好到底这绳子，全是垃圾，哇，这不得了，这么多垃圾。我们一到这里，还有个小天窗。大家爬得出去不？全是垃圾。好多垃圾啊，全是垃圾，不堪入目。我们要在这里注意个点，继续下降。什么东西都有，这么大的骨头，这是什么动物的？太大了，这些地方都是骨头。好多个洞道。进来以后啊，这个是一个洞穴。
又是一个大厅。朝最大的这个方向走。是一个大竖琴，现在扔个石头试一下有多深。下边有人没有？我要开始扔石头了。好，3、2、1，扔！哦，深得很，深得很。下边就是我们上次来的钻石大厅，我们就不去了。然后那边我们怀疑它不是洞道，所以我们现在从这里返回，我们去找其他的方向。不大，给我小夹好好。哦，这水是从这水是从这个上面下来的，对。然后在前面我去看一下，可以走多远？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就到这里了。上面有个假方法，我爬上去看去。没有动到，没有动到，对，现在返回。本来是用这个竹竿点火进来的。这里是通往那个钻石大厅的，所以我们就不去了。小洞，各位看一下走不走的呢？我看一下这个小洞。哎，还有一个小裂缝。哎。哦，你插了好多洞，哦，这里有好多洞啊！看不到，这里还是一个峡谷。哦，还有一条路，这是2层，居然有2层洞道，并且还有一条路。又走过来了，现在返回。还是原装的天花板。刚才是从这里翻过来的。哦，这里似乎一直都有一条路往前面走。我们就是从那个方向来的，刚才从这里钻过来。洞好多岔洞。从这里看看过不过得去。哦，这密道太多了，这密道。刚才我的包还在下面。哪一组啊？现不是，我们现在去这个方向看一下。现在我们要返回去找其他的洞道。看，上下左右都是洞。上边还有一层，有点奇葩。我们现在又回到这个大厅。现在可以看到那个小白点，那就是我们下来的地方。这个确实是木加大坑的第2天坑，就木加2坑。已经污不掉的这个虫子，动不了。哎，活的还是活的。啊。哦，跑到那边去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在半中，这里是一大片流石，我们现在离地面很近了，现在离地面再有10多米就到地面了。今天顺利探了一次，今天是阴天，太阳还是没有出来，顺利搞定这个坑，木加2坑。哇，这灯光果然不一般。哇，外边还是阴天，外边正在下雪。
啊，这天气还要多少天才会天晴？直到目前为止，我们还是没有找到法尔洞的通道。我们下次继续。